来，大家看好了，把茄子放入滚烫的开水里烫一烫。出锅就是你从来没见过的茄子新吃法。烫2分钟后出锅，倒入盆中放凉，多撒点食用盐，给它搓一搓，腌制1个小时左右。放案板上切成小块，全部切好后，把茄子里边的水分挤干，放入盘中备用。锅中油热下蒜末，来点小米辣，给它煸炒出香味。下切好的青辣椒，给它炒得断生。下焯好水的钳子，调味来1勺白砂糖，来点鸡精，1大勺生抽，开大火翻炒2分钟后出锅。好吃的辣椒炒茄子就做好了。